风雨中开车上路，电动车内就像个高科技堡垒，不吃油，没有引擎，不需进气驱动，更不排废气的设计，就算涉水而行，本该万无一失。特斯拉它前面呢、还是会有一个进气口，那进气口其实是给冷气的。那从那个影片跟它仪表板上面的那个标示看到的话，它的讯号指示来看的话，它基本上它是已经有开了内循环，所以它进水程度是其实那样子算是很少很少的。如果它开外循环的话，那个可能水是用倒的进来。空调一秒变水冷，原因情非得已。阿米阿维亚，是火的吗？堪比台风带来致灾型强降雨，让高雄市区主要干道变成一片汪洋，驾驶冒险穿越，还好车体没马上短路。如果我看到前方路面积水的话，我可能不管多远我都会想办法绕开。油车前面是引擎嘛，所以遇到这种状况可能油车就坏掉了。电车前面是行李箱，可能没有这个问题，但是因为电车的底盘全部铺满了电池，那在我们的认知里面，电当然就尽量不要碰到水嘛。类似案例并非首度发生，尽管品牌执行长马斯克曾公开指出，旗下电动车款就像船一样在水上漂一段时间，同时维持前进，只是不但官方不建议，车主们也不想拿爱车开玩笑。他是建议是在轮胎的中线以下，就是你不要淹过半颗轮胎，基本上他都没有事。如果是来不及移车，该怎么自救？专家建议以轮胎为目视检验基准，当泡水处达轮胎四分之一甚至一半高，第一步都是先关冷气，减低通电。若道路条件还能行驶，试着多轻踩刹车，先让刹车系统恢复正常，不然就是尽可能请拖掉移车。如果泡水高度已经超过轮胎中心线，或是高过车身，回原厂检修再启动才是上策。锂电池通常大部分会发生，真的会发生燃烧跟爆炸的，通常都是会遇到穿刺，就是遇到其他的尖锐物品穿刺到电池舱里面，才有可能造成这种状况。那基本上泡水的话，基本上是比较没有发生这样子。通常泡水的情况就是短路。短路就是冒烟，那造成说整台车子电池是大电池是无法使用的。传闻中锂电池可能因为潮湿进而起火，专家如今破除迷思，不过前提是电瓶本身不能有破损，充电桩概念一同。其实电桩他们只要是符合 CNS 法规的，然后有经过 BBC 认证的，那在国内它都会经过一定的防水防尘测试。反而是比较需要注意到的是说，像它的管线或者是它的配电盘箱体等等，有没有确实做好防水。它如果配电盘跟箱体进水的时候，反而比较容易造成线路的短路跟发生危险这样子。不过桩体是本身是还好的。高于油车的防水机制，仍不等于电动车能水陆两用。它是一台车子，不是一艘船，所以它比较没办法。它其实在水面上漂的情况之下，它没办法控制方向。那再加上它电池里面其实是有透气孔，如果说这透气孔真的进水的话，那它电池模组有可能会造成短路，或造成说故障。那我觉得这样子就是有点得不偿失。毕竟购车金额已经不是小数目，就怕安全出问题，再添一笔损失。TVBS 新闻陈佑翔、叶玉甫台北采访报道。TVBS 大运动家跟运动迷一起竞技的电豪，马上下载跟中华队一起 all in。